閃亮登場，全新 Chevrolet Cruze， 歐洲記者評為 2010年 最佳汽車，係印度嘅年度最佳汽車，又係世界巡迴錦標賽英國、意大利、德國同巴西各站嘅冠軍。世界驗證咗呢部輕型汽車嘅不平凡故事。全新 Chevrolet Cruze 同級車系中最慳油，10個標準安全氣袋，加拿大最佳保養服務，超越一般駕駛 Cruze。 之前的这个嘉宾访谈环节的，我们说过这个自然疗法，说过按摩，但是自然整骨，不知道电视机前有多少观众朋友了解呢？我们今天呢，请来的是国家整骨学院的发言人江如佩女士，给我们来讲一下什么是这个手工整骨。江女士您好，欢迎来到我们节目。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好。你好，好，我们。 对，问题就来了，就是这个手工整骨到底是什么？我以为是算命哎，摸骨，你知道？<笑>其实它不。 就是一种按摩吗？还是说一种什么样的治疗方法？好的，主持人提的问题啊，其实也是很多朋友打电话给我们询问这个课程的时候常提出的第一个问题。那么在我说明之前，先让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国家整骨学院，学院的名称 National Academy of Osteopathy， 那基本上已经带到这个我们的课程重点就是在整骨。那么这个整骨呢，基本上是一个你学习整骨的话，学习的是一个如何用双手来提供检查。 以及提供治疗，那治疗什么呢？通常就是针对那些有腰酸背痛、各种身体上不舒服的痛症的朋友。那这个就会涉及到我们一般寻求的方法，可能是用按摩或者是整脊，就是 chiropractic， 这样子的一个治疗方法。但是呢，现在越来越流行的趋势就是在加拿大，我们的整骨是很多人想要寻找有别于这个按摩以及整脊这样子以外的一个很有效的一个方式。所以来到我们学院的话，你学习到。 就是如何用双手来提供检查跟治疗，对，就是它不是说光是治疗，而是说通过。 摸的这种方式对吗？就是摸的这种方式，你可以去来知道你身上的一些病灶、一些病状，对不对？对。哦。我举一个例子，像有些人呢，他长期会有偏头痛，怎么医怎么治，吃什么药都好不了。后来他就是来寻求整骨。那么经过我们的整骨治疗师的这个检查跟安排，因为整骨它本身相信人体是一个完整的这个单位跟结构。那有些时候你头痛问题可能不见得是头出了问题哦。 有一个案例就是发现，经过检查之后发现，其实他可能是椎间盘突出的问题，还有心血管疾病也有可能。对对，那当然我们主要既然整骨的话，主要就是可能是你的姿势不良或是骨头移位了这样状况。后来经过检查就发现说，原来是他椎间盘出了问题，然后你想想看，可能牵动了肌肉神经，一直带到他的头部，所以他表现出来的症状就是头痛，可能原来是他椎间盘的问题。那不通过整骨的话，可能他再怎么。 吃药都没有用哦，就是，对，我觉得说的非常对，因为并不是哪儿疼就是哪儿的病，所以除了就是一般的这个医学上面来去诊断的话，我觉得这个算是一种怎么讲，另外的一种诊断的方式，大家一起结合来知道你这个病到底是出在哪儿，是生在哪儿，对不对？对，哦，有别于原本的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我们现在就能够做一个通盘的检查，好像是一个新的领域，是，其实它在美国跟欧洲。 都非常的流行。我们今天国家整骨学院呢，其实就是希望在这方面做推广。在加拿大目前没有太多的人，大概只有1000名左右的从业人员知道怎么样来应用整骨。但是其实它在美国跟欧洲都非常的流行，特别是那些车祸受伤的病患接受度很高，因为你是复健这一块吗？还是对，其实像我们的学生在学校毕业之后，很多机会他们会在类似的理疗复健中心来工作，从事整骨师的工作。那当然有些他可能会到 医院去从事相关的工作，甚至自己可以开设诊所。那么从事这样的工作，基本上就是针对那些身体不舒服、疼痛的人。那我刚刚提到，有些人可能是因为车祸受伤，那你想想看，他已经身体疼痛这么久了，那现在他在后续的治疗和恢复方面，他就不希望有人跟他硬凹骨头，然后强力的施压。所以我知道，好像是那种牵引啊，然后什么矫正啊，就是用那些很怎么讲，看起来有些很残酷的那些机器，看起来很疼。
疼的呀，那复健的时候。所以整骨呢，基本上是用一个比较柔和的方法，然后运用技巧性的方式来放松这个应该说调整骨头的位置。因为你可以想象，就是说可能一个车祸上的碰撞或是运动伤害，那骨头些许移位了。当然有些朋友就会问说，那万一它是很严重的脱臼，整骨治不治？是，我们建议说你去医院。那因为整骨这块基本上是针对些许的这个骨头移位，但是它会造成身体上很多的看不到的毛病，但是你都感觉到是疼痛。整骨主要就是在这方面帮助恢复。跟这个康复、复健以及矫正这个方面是这一方面的，对不对？是这一方面的领域。是偏向于更多的是这一方面。对，但是做法上有它的专业性跟独特性。那我刚才听您说，这个整骨好像是个冷门专业，但是好像发展前景还是挺好的，是不是？是，因为就是因为做的人少，所以说很多朋友就是他会很认真的来寻做一些研究，比方说未来工作研究，发现说怎么上网都没有看到类似的工作机会。因为呢，这样的工作不用等到雇主把工作职缺PO 在网络上面，他基本上透过 networking 或是自己找，所以来学校上课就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的学院目前的课程当中，甚至就有诊所的负责人，还有相关的工作者，那他们未来都有可能是你潜在的雇主，甚至就是推荐跟合作的伙伴。那所以这个也是要考一些执照的嘛，就是课程结束之后，还是说一些通过一些其他的方式来就业呢？有别于这个像这个按摩这样的专业呢，整骨其实在加拿大算是新，所以它还没有行业类别规范。一般来讲是不需要通过取得 license 你就可以来从事这样的工作，但是因为就是太多公众对于这方面会常常跟按摩混为一谈，所以我们也建议我们的学生在学校取得资格跟毕业之后，能够参加相关的考试，甚至加入专业的协会，这方面我们都会提供资讯，让第三就是 third party 来认证我们学生，提高他们的在这专业性上面的认可。也是属于持证上岗，然后让大家的公信度也会更高一些。是的，对不对？是的，对。哦，原来是这样。那就是说，我想问一下，学这个整骨要大概要多长时间？我们现在有两种课程，有4个月的全时课程，跟9个月的周末班。很多人就会想说，哎呀，我学一个医都要三年5年不说，怎么4个月可以完成？对，我常常都要强调，这是一个非常浓缩跟短时间紧密的课程。来上课的同学最好上全时班的同学最好是有医学或相关背景。当然不是说你没有你不能参加，只是你必须要在周一到周五早上9点学习到4点钟，这样子4个月时间全时间的投入，然后专心来学习。每个早上我们都有足足3个小时来上整骨的技巧，然后在下午会上一些周边的，像是anatomy 叫做解剖或者营养、心理学这些相关的课程，让我们的学生在施行这样的专业的时候有相关的知识，能够就是除了做得更好，培训这个专业的整骨方面的技巧之外，还会就是为学生提供一些相关的背景知识，然后让他们就是在毕业的时候不仅是在这方面是很专，然后但是也是具有了一定的医疗的这个背景知识，那么他们再去从事其他的行业，或者说是再去学一些其他的这个医疗的这个专业的话，可能入门也会更简单一点，更简便一点，对不对？对，是的。那就是我想问，就是说除了这个在学校的学习，您的这个学院会不会提供一些像什么就是实习呀、实习的机会啊，或者说就是专门就是真的去给他们病人，去让他们去给病人来做这个诊断呢？有的，有的。我们的4个月或是周末班呢，都有安排在毕业之前至少1个月的这个在我们相关附属诊所的实习。那其实已经有很多朋友打电话来，就是问说你们什么时候有学生或是相关的这个实习的机会服务，对，服务给我们。那所以看得到他的需求是非常高的。那学生也都有这样的机会，在毕业之前必须要实习。通过这样实习，我们也希望他能够把自己在课堂上学到的技巧能够应用得更好。学以致用嘛，是未来在找工作或是履历表上面都会有非常亮丽的一个资历在上头。是是是。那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说一般学医给我们感觉就是第一印象啊，就是觉得一定很贵。那会不会学这个
您讲只是学九个月，那么好像是听起来好像是很浓缩很浓缩，那么费用会不会更高？事实上它的费用会比一般你去比较像是按摩啊这些比较普通的课程来讲稍微高一些，但是呢我们也提供这相关的贷款协助，只要报名注册之后，我们有多达12000块加币的贷款协助。哦，是会提供这个金融财政方面的资助的。是的，帮助我们有心学习的朋友都可以顺利的来学习。哦，那真是非常好，就是说不仅是能够学一技之长啊，而且在这个钱包方面也不用去担心，因为就是可以就是他分摊在每个月嘛。我觉得能够用这么一种轻松的方式学一技之长，而且是对今后这个就业啊很有帮助，我觉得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啊。而且经常说我们华人呐、这个就业的时候每个挣的工资又比那个好像西人少啊，或者说就业前景不乐观，其实并不一定。像这种冷门的专业其实是缺人的，是不是？非常的 popular。 其实我们的课程当中就有各种族裔的朋友来学习。那我必须强调，虽然我们中文翻译叫国家整骨学院，可事实上我们用英文授课，你只要满18岁对这方面有兴趣就可以来报名跟学习。我们主要英文授课，那在我们的课程当中其实有各个族裔，甚至是加拿大本地的人，他甚至是自己就有开类似的这个美容复健中心，自己也是相关的按摩专业都来学习，甚至有些人是医生、那来到这边寻求一个特殊性的专业，来到我们的国家整骨学院学习。那我觉得就是可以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也是认识不少就是专业里面的人啊，然后对这个拓展人际关系方面也是有很好的帮助。对。那好，简单的说一下我们这个联系方式是什么，我们怎么去了解您这个国家整骨学院呢？相关的联系方式，观众朋友可以上 www.nationalacademyofosteopathy.com， 这是我们的网站，讯息非常的清楚，甚至报名表还有我们的课程的简介都在上头。华人朋友如果需要中文的协助的话，也可以直接拨我的手机，找 Peggy， 那我的电话是416-559-4188，我可以再跟您针对课程多做说明。好啦，这个我们的联系方式啊非常的详细。那么如果观众朋友还有什么需要了解的地方，如果刚才就现在这个屏幕上打出的这个联系方式，如果观众朋友们想要了解更多，也可以打本台电话，我们想方设法帮您了解一下这个行业您要怎么去进入，然后对您今后的就业呢会有什么样的帮助。那么好了，今天非常感谢这个江女士啊来我们节目给我们讲了一个这么新兴的学科啊，然后也希望您今后呢有时间也来给我们再多讲一下，多了解一下这方面知识，好不好？当然。好了，谢谢您。那我们现在呢进一段广告，广告之后呢将由刘佳恩为您带来广东话新闻。